养多肉老庄告诉你一个秘密，就是可以利用这个多肉的老庄枝条来繁殖，让它长更多的小侧芽出来。大家看一下我这颗多肉小老庄，上面密密麻麻长满了小侧芽。那么如何做到的呢？方法很简单，就是在这个老庄上面给它喷洒这种优芽素。这种优芽素的使用方法很简单，我们只需要在这个多肉老庄上面给它喷一喷就可以了，连续给它喷个5次，每3天给它喷一次就可以。如果有牙签的话呢，在这个芽点的位置给它戳破点点皮，让它更好的吸收，效果会更明显。使用方法也简单，直接喷就可以了。很快你就会发现长满小侧芽出来，这些小侧芽等它长大一点就可以剪下来繁殖。所以大家家里面养有这种多肉老庄的话，也不妨尝试一下。好了，这一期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。